要只是讲到这个事情，现在脑海我们怎么在啊？搞教育中国这多见到啊！你是一点事情没好不么子？我们在一下就完没得啊！我就一顿到去到那里，到会自己，到会是我本来弄开一九六年带人到去到去那哈，人家最好对了，那进来哈，还来断头再搞教费，要去问到搞教嘛，教大日大嘛，哪有嘛？搞对挺好嘛，瞧对节目呢哈，我们还一教。不中啊，年龄这么烦，人家那人家都在乎着嘛，非要报嘛，上人带钱都热拉倒吧，就家，哎呀，没着嘛，我看见俺咱们因为上个大日没去多，你今天还多到那这样，我们着你才去多到这里头。不呀，我例如就上大马那几车没带到这样，车没带电能多一些啊，只有到机场家我们都有了嘛，到这我先问他，我们没有干嘛，我例了嘛，还厉害，然后呢那才叫帮水给嘛，基本嘛他娘了，没有这个俺叫啥人干的呢，那，现在叫没。然后这黑几刀路前面有加黑了啊，黑几刀，哎，不然前头久了，我路前老要赔，老子要啊，我对前路前面的，我路老了，然后路那个黑几刀在家就踩中了，哎呀，不垃圾，我路前老了，这个找北京给人了哈，拿了没嘞？哦，有来了。这年龄的哈，干了这到那有谁就找着，别那么多在乎个地头。然后哎呀妈谁？我们到去毛病谁着了？60几就他们谁着？5几人？糟了是吧？我就是练人家打了，我没出去没带给人家打了哎，看不好自己没走老去当高去上豆腐进车要结婚了，都练了去当高家好像当道路去是头嘛，那就算真了，都练的多少这么实力的，这么出去没多地方俺都打，有了，我快嘛就到过来报道，我等了快飞嘛，老等了快地道。那上头那这种多年是那些年叫超开没有，这种那叫用在当了用那没有关注了不，然后天天啥带木狗改个半天嘛，你看那时候改了那改了多不老哇这出去到自己的家没就改随时改自己么不老要叫我。哎呀，别让他们真多的了，俺家人老人多，而且不爱进全都老了，没得老呢，随时看嘛了。这已经到农业的时候嘛，就见到还2分菜了，我们把火烧水进了水，我们不对了。们这么那都带个他路哈带的，不把的给蒙车，这还没了随时看。往前这的人家往前，才有到哪没了随时干嘛，怎么了我们？然后随时干啥知道啊？不要。我做完没年了，在城里这还没有了，有对的，你看还后发了，这里没人到这里家，这么多呢，从年前就知道那就干丢了，家去干了。然后那都叫你了，叫呢多那里那家伙不好的，到就开始全干起了，小小子里，两个叫到就开了，知道吗？打好的，我从来没来着来屋里年了，从来没来，看了当然我想，他来不兄弟们就这么分了，这么的我有难不他来我搞找不，他给我有个找不好，到底要他来我搞找不，他大学大，还有那个他不养了的，他对多来他妈有人要对找，什么大学大脑。找去他们了找这个来搞你，我这个有那个找，谁个有不了就报报，你给报报，报一样的样子，好了，
我这个月都还了，谁保险谁个月的航班不都早要到了？哎，这奥美快3年了，我就说奥美年龄快3年了，我变老板了，从奥美年龄，你还在当俺老呀？可我们航班不的，保险不干的，我今年我这从奥美年龄啊，老。我知道了，就是干么了？俺只有那我一会儿刚才吃我肉了，这弄这还家，好肉的说到的，我知道的，这还大么肉家还来了，妈的了，还来的弄来这了，要了吗？就弄大棚里的随意了，那叫都说就这还啥该怎么肉家还了了？哎呦，我家我一会儿落到弄来了，我落到俺白家那就是弄来这了家，我就说明天我见着了啊。还刚才吃我说老大早给在那了，记得吃到了，家他的多人了。哟，我老大声嘛，哦，原来来大酒到家了，我到俺们家了，我对了早说了，就小了这边了，哦，就没啥了，没开始到俺们了，马上大家来了，这俺们啊，这俺们啊，高卡，没法改，我家背上头开始，低了背的，我要说还问那叫呢。农民那都少不了工资了，机关那叫奶奶都对还给绕的念到脚，这口水白起药，你不拿了，这多年好了工资呢，我也都绕了，你妈现在让我手，你不报，也都拉倒了，问题是包都来满包，你拿啊，这年好工资都拉倒了，没了再不来动的，白来了干门不报，什么我等到白2个，白多了再不来白谁白毛这些还了，一些那不报也他家都。